别小心所谓的后遗症啊，会影响到你我的生活。过去大家听到所谓的长新冠，就是说康复之后会有一点脑雾啊，有点头晕，常常会咳嗽。但后遗症不单单如此。但大家来看，国际的传染病期刊就公布了有一个比较少人提到，但是很多人会得到的叫做带状疱疹，也就是大家俗称的皮蛇。那这就是在染疫之后，因为免疫力系统还有完全恢复，怎么办呢？一定要好好补充营养，比方像是多吃鱼贝类蛋白质，还有一定要多补充的是维生素 B12。大火料理一道干煎鳕鱼，热腾腾上桌，香气四溢，口感 Q 弹。明虾、干贝、生鱼片，各种食材摆上桌，澎湃又丰盛。千万别小看这一桌，里面有丰富的维生素 B12， 是染上新冠病毒康复后的绝佳良药。针对皮蛇的话，我们会特别强调维生素 B12 的这个量有没有足够。在长皮蛇的当下，我们会希望就是可以在一些比如说像牛奶、乳制品，然后蛋类、海鲜类、鱼类里面，其实可以摄取到很丰富的维生素。国际传染病期刊研究显示，巴西在新冠肺炎大流行之前，平均每100万人有30.2人罹患带状疱疹，疫情蔓延下增加到40.9人，增幅35.4%。病毒若之前你有感染过之后，它可能好了之后，它可能没有办法从你身上离开，最近可能染了一些疾病之后，它有可能会在这个时间点会复发。开放论坛传染病杂志另一份美国研究发现，确诊过后的人染疫后的6个月内，比没染疫的人罹患带状疱疹的风险多15%，重症患者罹患带状疱疹几率更高达21%。炸的、炒的，哦，那些像夜市的那种饮食的话，那或者在长新冠的过程，你可能就要相当的避免，你要吃的相当的干净，哦，然后水分要多点补充。世界各国的数据都显示，50岁以上得带状疱疹的人明显增加。要对抗病毒，最好的方法就是接种疫苗，除了有好的预防效力，也能减少带状疱疹后神经痛的发生几率。三立新闻。记者秦时万一台北采访报道。